天的森林剧场。今天的森林剧场非常特别，请问每个人都找到自己的位置了吗？好，我们今天的戏就要开始喽。大家坐好之后，你猜，等一下演员在哪里？哎呦，有人已经知道了。我们今天的舞台是非常特别的舞台，可能跟你在外面看电视或者是看戏剧不一样，所以大家呢可能要面对面坐，因为有的时候演员会在你的左手边，有的时候演员会在你的右手边。我们的舞台会把观众包在两边。好，你们知道今天的演员有哪些人吗？好，所以观众们准备好了没？
hero， 也就是我。台湾是个有权有势的公爵，而你的母亲则是个温柔的女人。那我们现在怎么会这样呢？我的弟弟，就是你的叔叔 Antonio， 平常就是 Percy 害我们的，他是非常的。哎，有没有听啊？有，父亲，我正在专心的听着呢。他把我的手下都拐走，还把我的爵位和权力也都偷走，使我们一无所有。哎，Miranda，你有没有在听啊？有啊，父亲，您的故事能把听见声音的人都治好呢。哎，后来我们要拿森林小学，就在这里，今天就没有让你得到别的公主小姐们都还要更丰富的知识。真是多亏有您啊，父亲，没有您，我现在就不知道在哪里流浪了。但现在请告诉我，为什么要掀起这场可怕的风浪呢？这让我心中充满了害怕。我得走了 ，Miranda， 你就别再问了。看，你都准备去打瞌睡，睡吧，女儿。出来 ，Ariel， 我已经准备好了。来，我的 Ariel， 出来吧。亲爱的主人，在听到你的差遣，无论什么事，只要你吩咐 ，Ariel 都为你赴汤蹈火。Ariel， 你有没有完全按照我的命令指挥那场暴风雨啊？当然，一点都没有差错呢，主人。太好了，我能干的经理。在这样的暴风雨中，有谁被吓得屁滚尿流呢？他们一个一个都像疯了一样跳入海中，尤其是王子 Vernon， 他的头发像海火一样乱成一团。他是第一个跳入海中的，并且大喊着：“地球门开了，魔法都出来了！”很好 ，Ariel。但是这场混乱没有使他们送命的，当然一根头发都没有损失，而且衣服还更干净了。我已经照你的吩咐，把他们分散在学校之中了。Ariel， 你真棒！但是有些事情需要你来做。哦，对了，现在几点了？已经下午了，主人。还有什么吩咐吗？接下来啊，变成个戏，除了我之外，不要让任何人看见。现在你就赶快去换装吧，换装过后再上来。醒来了，宝贝，醒来了，你睡得真甜。醒来吧。父亲，您神奇的故事让我昏沉睡去。清醒一下，来，我们去看看我的仆人 Calvin。他是个恶人啊，父亲，我不想看见他。虽然这样说，我们却也少不了他。他帮我们打扫，给我们煮饭，还替我们做许多事情。哎 ，Calvin， 你这土人不会讲话了吗？叫我干嘛了？别好事做，你狗屎毛事，快去！烦死了，一直叫我做那个做那个，烦死了。反正我也不想听你碎碎念。这奴才！接下来就等着看一场好戏吧！哈哈哈哈！太可爱了。对方哦。
第3个人，是第一个我为他合作的人。希望父亲能像我这样喜欢他。你这样做，这位小姐是个还没有爱上别人的人，你愿意让他做我的皇后？等等，老兄，我有话要跟你说。他们也许互相喜欢，但是这样太顺利，我必须要把他们演难听。一句话，我要你用心听好，你是只想要从我这森林小学的主人手中抢走这里，是不是？我可是堂上的子看，我否认这件事。我不是一种善人，你明明到这里，不准让他说话，他是个坏人。你跟我来，我要把你脖子跟脚绑在一起，让你喝海水，还有吃海里的贝壳跟干果树根做食物。你跟我来，够了，拒绝被这样对待，除非可以比我更厉害。好，我知道。父亲，请不要打他，他很亲切，并不可怕啊。你干什么？大管教死我来了！放下你的枪，坏人！这双枪做事就敢动手，那是因为你的心中充满罪恶。不要浪费你的力气重伤打架的样子了。我用这根魔杖就让你乖乖放下你的枪。求求您放过他吧，父亲。走开！不要拉我！父亲，让他死对吧？我愿意做他的保证人。不准说话！再说下去，我也不买。帮这骗子说话，你以为世上没有其他人了吗？你除了他还漂亮之外，可不曾见过其他的人呐，傻女儿！父亲，我并不想遇见比他更好的人，因为我爱上他。服从吧，你软弱的像个小孩子一样，一点力气也没有。只要我能每次见到这位小姐，我父亲的失去朋友都不算什么。事情进行得很顺利。Ariel， 过来，你做得很好。你跟我来。Let's go。是我吩咐我做你应该做的事。放心吧，先生，父亲其实不像他刚刚说的那样坏，他并是你会变得跟山上吹的风一样自由，但是你必须先执行我吩咐你的一切。没问题，一点差错都不会有的。你跟着我，你呀，别跟他说话。现在还有小石头，好大的小石头。别难过啊！好，不要说了。很幸运我们那是我要看碎碎念了，不要说了。哇！你看，茉莉花说烦死了。你要先听什么？我儿子都死了，你要怎么开心的起来？那碎碎念不走。你儿子是谁？让我睡一下吧。我没有升旗了。我让我来替你盖被被。睡眠会使难过暂时离你而去的，我也累了。睡，不知道是真的难过还是假的难过，受不了。他小孩都已经不见了，而且他还有心情在给我睡觉，我真的是 so surprised，让我太惊讶了，这气死我了，让我气到想要喊路财。可以想当国王啊，但是就是有人坐在马桶上面不道歉，在那里一直给我待在那里，害我没办法去当国王。我真的不知道他到底想什么，不知道会长痔疮做那么久。你说有什么办法？他办法很多，看你敢不敢而已。你说出来啊，要不然我就做啊。只要你现在拿刀刺向他的心脏，一切就没问题了。你说的是
那我很可怜的孩子。我想是的，我要去大陆那这座岛上。快跟上吧！在你后差点就踩过。在你后面。哎，你们在窃窃私语什么？还有我刚才想说这奇怪音乐，来跳舞来吧。我觉得我们现在还是去找孩子要紧啊。王子，我们走。好，走，真的有够累。我得赶快回去报告我的主人。我们在那打。他们没有变的。真的是气死了！刚才那个主人现在才叫我坐那个桌子，我好生气哦！我不用实习吗？他都没付给我薪水，我现在要做那么多事情，还要帮他砍柴，又要砍柴，这里柴那么多，他自己不会踩吗？而且那个柴还会戳我，很痛哎！看小精灵还追我，来小贝看到，现在是有没有？注意了，打猎班隐身术。天哪，这是什么鬼地方啊？鸟生在狗不拉屎的。鬼东西啊！你狗是谁？暴风雨好像要来了，我得赶紧躲起来。才不要再戳我了！只要我把我手里的酒给他喝上一口，说不定就能治好他妈妈的病。然后，如果我能够驯服他，那就太好了。不要勾紧我啊！注意！来，把嘴巴张开。注意，不要喝酒。这还很可爱吗？再喝一口啊！啊，不要啊！哎，这声音怎么很熟悉呀？但是他们死了吗？哎，4条腿，2个声音，难不成这是一个怪物吗？不然我再把我的酒喂喂他另外一个嘴巴好了。Stephen，哎，这不是一个魔鬼，这是一个妖怪。Stephen，你发什么疯啊？你看清楚，是你好朋友 Trick啊！切，你干嘛装神弄鬼的？你不是被淹死了吗？你才被淹死哎！我是厉害的游泳高手。原来他们2个不是小精灵，不是来跟踪我的，哦，吓死我了！而且他还给我弄好喝的水水，哦，我真的好想要再喝一口，不如我就拜为他为我的新主人，这样子我又可以有机会再跟我的新水水了。天哪，我可以做你们的新仆人吗？拜托！那你就跪下来发誓啊！天哪，我以这个99发誓，你们需要。这个笨蛋，他已经是喝醉了，竟然把一个醉鬼当做神，笑死我！拜托，我知道那里有一个柴地很漂亮，而且不会有戳人的树枝，好可怕，这里太可怕了。那我们去那里等我好不好？不然不要再废话，你就直接带我们走啊！对了，快点先过去，我先帮你们挡着，但这里有可怕戳人的树枝魔王，好可怕！天啊，我有新的主人，我真的太开心了，而且又捡到一个新树枝哎！我怎么会这样子拿到这里？魔法杖吗？看我皮卡皮吗？啊！天啊，我的新的卡让我自由了，耶！在那里了，哎，杰西！
把握这一次机会，我们要找到今天晚上。就在今天晚上。这是什么音乐？快听！这个声音是什么啊？你们这群愚蠢的恶魔，统统等着看吧！怎么出现一个迷路？而且仿佛像两个白衣天使一样从我前面过去，而且还出现了好吃的桌子蛋糕。大家不能这样吃桌子蛋糕吗？要不我们想要一番了，我最喜欢吃桌子了，大家不想吃呢。有甜甜有红茶，你要少吃一点吧，你的脚也好。哎呀，然后好啊，既然那我就吃吧。今天这是我最后一餐，那要合法，大家一起吃吧。天哪！你们这三个有罪的人，把在台湾反善良的跨出了驱逐的罪人，你把他的孩子放到海上，如今你该遭报。好了，走。已经10岁的孩子，除非你洗心革面，成为好人，否则那个森林小师必破罪。我桌子蛋糕呢？我桌子蛋糕。可怕！可怕！我觉得还要他洪亮帝宣布了我的罪名，好像我想我儿子一定葬身于海底了。不行，我会找他。天哪！如果看那怪物一只一只来的话，我等级那么高，那怪物等级那么低，而且我拿到新的法杖，我觉得我应该可以打过他。那我们一起去追怪物了，走吧！好不好啦？天哪！这三个他们就是走多跑举动，我得赶快追上去阻止他们了。这么大，好小，太小了，太小了，这个节都生气了，有人打，可是我又生
位主人，各位我的新主人，请放低你们脚步。那要接近到塔斯维罗的房子喽。再问我说你那个厉害的学校主人，简直他们开了一个不小的玩笑啊！怪物，我们鼻子都是马尿的气味，恶心死了！我也是，怪物，你就走着瞧，你不过是一个走投无路的怪物。拜托点，你们有没有耐心啊？受不了呢！等下我被塔斯比罗听到那么大声音怎么办？他会来追我，我也害怕。你讲出来。一定掉到池里了，啊，真是可惜啊！师傅，你看，那里有好多美丽的衣服啊！小孩卖的，小孩卖的，说快一点！100块，好漂亮啊！哦，这件我想要。放回去，放回去。闭嘴，怪物！等一下我被塔斯比罗看到，我会被骂啦。不然你也来挑一件呢？对啊，你也来挑一件。不行，这样他会以为是我拿的。那你帮我把这件拿去那边放好。不行不行，你看都在我身上，这样他会以为是我要去做时尚秀。天哪！救命！让他们痛痛快快的被追吧！此刻我所有的仇人们，好，终于逼出来了！你太完美了！我的不行，打在快乐。我的计划就要成功了！非常顺利，因为我的命令每件事都在计划之中。太好了，这 Ariel 现在几点了？6点了，主人。照理来说，我们刚刚这个时候完成工作。的确，当我一开始呼唤这场暴风雨的时候，我是这样想的。告诉我 Ariel，国王他们的退团怎么样了？按照你的吩咐，我把它关在一起了，关在学校那棵菩提树的旁边。国王和他弟弟，还有你的弟弟，都在那里疯了，而剩下的人则处于忧伤和惊吓之中。尤其是那忠心的老城长造最难过，他的眼泪像冬天的大雨这样从屋檐唰的流下来。主人啊，你的魔法太强大了，如果亲眼看到他们，一定会心软。你是这样想的吗 ，Ariel？是的，如果我是人类的话，我也是的。你是空气做的，如果连你也感受到痛苦，那么想象一下，身为人类的我所感受到的痛苦又有多少？我感受到痛苦和他们一样多，所以我比你更了解他们，因为他们邪恶的行为，但是我高贵的直觉告诉我，我也很听他们，但我的行为付出的更多。既然已经忏悔了，我就不管他的了。那么他们把 Ariel 我也要解除魔法了。是的，我这就让他过来。曾经见证这些，就在下小心。
一个充满灾难、折磨和恐怖的地方啊！万能的神啊，请带我们离开这里吧！我想离开这里。我陛下，看看在你面前那位被流放的台湾公主，不要离开，但不知道我是一个活生生的人。对，说好，诚心的欢迎你。让你受到的人无奈很激烈跳动，像每个人一样，而且我一看到你，我就往前就回来。我觉得他并有解释，我现在认输，并且请求你原谅我的罪，但是我天王怎么还活着，并且都在私立小学里呢？不敢相信，这个地方让这世界看起来很虚幻，而秘密才在今天才能奇妙欢迎。但是 Sebastian 和 Antonio 两位，要是我想要，我立刻将你们送往警察局。天哪，他说的话真是太可怕了。至于你 Antonio， 行了，我都不想承认你是我弟弟。但是我看你是没有坏事还是认罪，要求你说出我为什么还没有。等到这3个小时前遇到船难，但是又为什么会这样？我非常的回忆啊，我亲爱的儿子 Brady， 我对这件事很遗憾。没有人可以将我心中的痛苦忍耐也没有用。我觉得你有事的人，但我也遭受很类似的事情，但是对我才大。你遇到了和我一样的痛苦吗？是，和你痛苦一样的，而且最近跟你好起来，没有人女儿？哦，我的天哪！我宁愿他们2个都还活着，并且从上海活好好。我宁愿代替我儿子葬身于海底。我什么时候失去我的女儿？就在不久前的暴风雨，它是什么原因？你们可以确定的就是，真的是那个被警察出境的台湾公主，跟你们一样流浪到森林上，并且是我知道。哎，说了，这故事太长，是一顿饭时间就能讲。欢迎你坐一下，这栋房子就是我的房东，我只有几分钟，别我去往里面看看吧。至少能满足你梦想的职位了。你出去了！天啊，快出去了！怎样了？我的亲爱的先生，聪明吧？他可以拯救世界的他们跳牢不了的世界，我想让我们让我们这场公平
在仪式的航程中 ，Prospero 在一间小学里夺回了他的国家。王子Ferdinand在他迷失的地方找到了一位妻子，而我们大家呢，在我迷失本性的时候，重新找回善良的自己。让我握住你的手，让我们不要把过去的不幸压在我们的记忆上。希望就如同陛下所说的。陛下，你看，又有几个我们的人来了耶！我就说嘛，他不会淹死的。他怎么都不说话？他嘴巴是烂掉，是真烂掉啊！你在船上不是一堆话的吗？是没有到岸上来啊？他说有什么消息？最好的消息是我们平安的找到了国王和同伴们。另外，在3个小时前，我们以为已经撞烂的那艘船，竟然和第一次下水一样的坚固。主人，这就是我所做的一切啊！我聪明的 Ariel 啊！怎么会这样？这是太奇怪了。说到这，陛下，如果我能告诉你的话，我就会跟你说。可是当时我们都像睡着像死掉一样，不知道为什么就被关闭在船舱里面了。然后不久前，我们就听到了许多奇怪的声音，狂呼、动手、哀叫，以及很多可怕的声音把我们给吵起来。于是我们就自由了。接着，我们看见王船完整的出现在我们的眼前，船长看着船，一边看着船，一边手语回报。然后不知道为什么，莫名其妙的，就好像在做梦一样，我们就糊里糊涂的来到了这里。陛下，如果没有其他的吩咐的话，我先退下了。主人，我做的好不好呢？很好，很好。Ariel， 我就要获得自由了。这真是太奇怪了。我想这一定有超自然的力量在启动。神明啊，给我们一点启示吧。陛下，不要不只是万事让你的脑子说话，然后这一切不是不可思议的事。现在请东西起来，往好的方面想。过来 ，Ariel， 把 Caliban 和他的伙伴们放出来，并解除他们身上的魔法。还少一两个被你忘记了。谁呀？每个人都为别人着想，不要只顾到自己，因为一切都是命啊！我很相信我的眼睛，这里看起来多么的豪华。Thank you， 这里才是真的好好，我的主人真太伟大。可是我真的很害怕他会惩罚我。天哪，这是什么怪东西？穿这个衣服能看吗？拿去卖一卖还可以值多少钱啊？怎么会在这里出现？各位大人，请看看他们身上穿的东西，就可以知道他们不是什么好东西。这个妖怪的母亲是一位很有法力的人，能够指挥月亮同学做出各种不可能的事情。这3个人成为了什么超人的东西？这里的食材怪物就跟这2个人一起计划要谋害我的性命。那2个人你们应该认识，但这个坏东西我必须承认是我。哦天哪！他又来惩罚我，又要把我一直逃吗？一直逃吗？啊！这不是我们爱喝酒的管家 Stefano 吗？他手上怎么会有酒？他哪里来的酒啊？这是全猪吗？看他这有天旋地转的，他们从哪喝这么多好酒？脸都好成这样了。船难之后就一直喝酒，我想我身上的味道应该连苍蝇都不敢靠近了吧。喂 ，Stefano！ 我不是什么 Stefano， 不要碰，我只是一堆动弹不得的烂肉。你想要做岛上国王是不是？那我一直最绵羊的国王啊！这么奇怪的东西，从来没有看过。看行为和他样子都一样卑鄙。去，小子，到我房里去，把你的同伴们也一起带去。要是你希望我原谅你的话，把房里扫干净一点。是，我马上去。我从今以后，我一定要学讨好别人的方法，不要再像现在一样这么笨。我居然会把一个醉汉当成一个神明的开膛模范！天哪，我实在没办法忍受自己这么笨。
把那些衣服归到你们原来找到的地方去。国王不是找到，他偷了，他看从这里偷来的，偷的。今天晚上要暂时使用，我会把一部分的时间用在聊天上。我相信聊天会使时间过得很快。我会告诉你我生命中的故事，以及我来到森林小学后所发生的一切事情。明天早上会在整个会书上公开。我希望我们的孩子的婚礼就在那里举行，之后需要台湾在那里等待着长眠的那一天。好期待听你说这种的话，我想那一定会让我们非常惊喜。从头到尾向你仔细的听，并且他以悠长的吟浪记顺风吹奏，而且给上你还有链条对 ，Ariel 就要拜托，这之后就可以自由的回到空中了，我们永别了。现在我的衣板头发全部抛弃了， And what's red? I have my own. 只剩下属于我们自己的美好力量。Which is most faint. Now it's true. 现在我面前只有两条路可以走， I must be here called by you. 一是我出生关在这里没人关爱， Or then to Taiwan, let me out. 二是凭借你们的力量重返台湾。 Since I have my youth done out. 既然我现在已经把权力拿回来， And pardon the deceiver. Well, 就饶恕那祸害我的仇人，饶恕我自己。 in this fair island by yourself. 请不要再把我可怜关在这寂寞的荒岛， But release me from my man. 求求你们来解脱我灵魂上的锁。 With the help of your good hands. 若你们那般善意殷勤的鼓掌帮助， Gentle breath of yours myself. 再请你们为我铺一口平顺的风， But still, or else my project fails. 好让我们的财经一直依然丰顺。 Which was to please. Now I want. 再也没有好精灵为我奔走效力。 Spirits to enforce, art to enchant, and my ending is despair. 我的结局将要变成不幸的绝望， Unless I be released by prayer. 除非你们所让人的祈祷力量， Which pierces so that is the soul. 使主耶的生命听到全部愿望， Mercy itself and grace of loss. 赦免所有可怜的人的一切过失。 And look for a kind good heart I see. 希望别人不再追究